我在跟上，我在跟上，我在跟上。老公在这抱着你，抱着你，老公抱着嘞，老公抱着不要紧，等会儿就好了。那我们可以走了吗？来，直接上，直接。哎呀，你不要乱涂啊！啊，我在这，我在这。那怎么办啊？你抱着他上车，你抱着他没法上车。对，你抱着他没法上车。我在这边，我在这边。我在这，我在这，我在这。老公在这，老公在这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啊，老公在这，老公在这。啊，老公在这。老公在这。别闹了啊！后线给他接起来。你老公在你边上，在的，在你边上。哎哎，我这个线你不要扯，线你不要扯。对。不动了，不要动啊！哎呦，不动啊！我们等你老公的，知道吗？跟你老公一起走啊！来，放头上面，放头上面，放好，放好。啊，我在这，我在这。哎呦，我在这。老公啊，你抓住他的手。啊，我在这。在哪里？我在这，我在这，我在这，我在这。看好，看好。哎，我老公，我老公。哦哟，你。啊，我在这儿，我在这，我在抓我。啊，抓了我，抱了我，报警，就没事了。酒精让大姐上了头，爱情使许妹晃了眼。不要抓，不要乱抓！你往这边翻，老公在这边吃什么线？哎，不要！哎呦，我的天呐，别咬呀！不要咬啊，咬断了！哎呀，哎呦我的！这是许妹职业生涯中难得的手忙脚乱，她的心情有点难平。他想脱，这个线拿掉啊，弄这线没用了。是线的缘故吗？磕成这样是线的缘故吗？难受，下次少喝点呀，下次不要喝那么多。不要动了，不要动了。他今天是不是遇到什么特别开心的事了？啊，喝嗨了是吧？喝多了嘛就难受了。